朋友们好，我是老宋，欢迎朋友们来看老宋侃大山。我们70后的小时候啊，物质水平相对较低，不像现在的孩子们想吃啥就有啥，全是好吃的都不爱吃了。我们小时候哪吃过这么多呀，想一想回忆起来啊，吃的比较匮乏，但是咱得说啊，现在想起来也有那些当时啊流着口水的感觉，那就是美味啊。什么呢，我说几样啊，不知道朋友们有没有感觉老宋特是特别爱吃的。第一个奶粉，我要一说奶粉肯定有朋友说了，奶粉有啥好吃的，吃了奶粉哪有啥呀，不能吃奶粉，怎么干吃啊，挽一勺放嘴里，哎呀黏糊，哎呀可过瘾可香了。就是现在啊，我要看到奶粉了，我都有一种挽一勺放嘴里的冲动啊，从来都是买干吃，特别特别香。第二个就是棉花糖，哎呀我小时候有一个特别大的愿望，就是什么时候你棉花糖能自由随便吃呢。长大以后有一段时间啊，我只要去超市不管吃不吃我都得买包棉花糖啊，反正现在是不怎么吃了啊。当时呢还有几个还有奇葩的一种吃法哦，什么呢？第一个就是喝姜子啊，可能我这一说很多人都不知道什么是姜子啊。姜子是干什么，就大米熬的那个姜，那个姜其实不是吃的也不是喝的，它最大的用处是什么呢，姜被单好像姜被罩用的啊，很多朋友不明白，它洗完了之后啊，它在这个熬的那个姜子大米熬那个汤里面的头完了再晾，好像特别硬实啊，不知道是怎么的啊，那个叫姜被单啊，我不知道有没有知道的啊，反正我当时记忆是这样的，那个姜子能喝啊，比姜被单之前啊，他熬完那个姜子拿一点放点白糖可好喝了啊。当然最奇葩的不是这个，最奇葩的老宋爱吃什么，酵母片啊，一种药啊，有朋友知道酵母片，哎，我就觉得它比糖都好吃。那阵儿没事我就拿几片酵母片啊，晚上跑被窝里，晚上搁被窝里吃，可好吃，可好吃了。当然啊，这些都不算什么，我觉得我小时候最爱吃的，也可以说最香的，也可以说是人间美味，就什么油梭子啊，也叫油滋儿。也就是有的叫油渣，就是那么个东西啊。这是什么呢，很多人可能知道，那时候啊我们大部分人家里啊吃饭啊什么都是什么用猪油，猪油啊也叫荤油，而且这个油呢都是家里自己熬出来的，用肥肉啊五花肉啊家里买的，完事回家自己熬。那阵我记得我妈一般都是晚上熬这个，然后晚上呢把肉啊往锅里一放，大勺一放，开始靠熬靠那个油，哎呦她一靠那个油啊，满屋飘香啊，全是那个味儿啊，可香可香了。这个香倒不重要，重要是什么呢，它那个油靠完之后啊，里面有这个油，有这个油渣，就是我说那个油梭子油滋儿啊，硬硬的，可哎呀啊，可好吃了，那个东西可香了哦。那个拿过来呢有几种吃法，这个油梭子啊有几种吃法呢，第一种吃法就蘸白糖啊，拿过来了拿一小碗啊，小半碗蘸白糖吃。蘸白糖它这个味道有点像什么呢，我要说多好吃你们可能没有感觉，你们吃过北京烤鸭吧，北京烤鸭有一种吃法啊，你看有一种肉蘸那个酱卷卷的，对不对，还有一种是什么鸭皮坐下来蘸白糖的，哎，就和那个鸭皮烤鸭的鸭皮蘸白糖那个味道是一样的，那就那么香啊，那我就觉得这个北京烤鸭蘸白糖是跟那个学的，跟油梭子学的。第二种吃法就高级了，怎么的呢，放点椒盐，放点辣椒面啊，拿着啪一蘸哦，哎呀那就是现在的烤肉串啊，你现在你想想啊，你烤肉串多香，它比烤肉串还香啊，本身那时候吃肉吃就少，代价那么香，那谁能受得了啊，那人间美味啊，我现在一说都感觉流哈喇哎呀太香了真的。第三种吃法就是家人们父母他们奶奶奶他们啊，用它什么包饺子啊包包子啊，但是我认为这是最浪费的一种吃法。哎呦，我每次看他们把油梭子包包子了包饺子了我都心疼啊，哎呀为什么呀，你这个留给我呀，都是这样的。第四种吃法是什么呢，哎，这个就是人间美味了，最香的一种吃法，怎么呢，大米饭啊，放勺荤油，哎，然后放点油梭子，然后倒点酱油，拿一半，哎呀我的天，哎呀我这想起来我都想今天晚上我都想这么吃一回，哎呦老那就感觉啊，就这个饭就没吃过这么香的饭啊，太好吃了，我把它评价为人间美味。
说到这，是不是大家有这种印象呢？尤其是像老宋这个年龄的，或者比老宋年龄更大一点的，是不是你们也这么吃过呢？啊，我就觉得那阵猪油可有意思了啊！那个我妈他们靠完猪油啊，就倒到一个罐子里啊，一开始是液体的嘛，倒里头之后啊，它就凝固了，块了。然后做菜的时候碗一块啪放锅里，慢慢锅一热又变成油了啊，变成液体的了啊。然后啊，你就炒什么菜，你放不放肉，它都有那种肉味儿啊，都像肉炒出来的一样。可那阵儿反正就是匮乏嘛，没有那么多肉，吃起来就相对来说比较香一些。而且那阵儿啊，就这个猪油荤油啊，它还有一个用处，什么呢？就你手上哪裂口了，哎，哪那什么了，快点，哎，抹点，哎，可好了，这手可细分了，有时候手酸了也抹点啊。比橄榄油都好使啊，人家那阵都说啊，那个美容猪油美容，哎，也不知道是真的是假的，反正也是啊，有不都猪皮啊抹脸的哈，都说猪油美容啊。哎呀，也不知道从哪年开始，什么时候开始，猪油啊慢慢就没人吃了，换成了现在的什么大豆油啊、调和油啊、花生油啊。你说为什么人们都不吃猪油了？人家专家说了，猪油对人体身体对人身体健康有害。哎呀，我也不知道他们说的对不对，是真是假哦，我也搞不懂。你说我们啊，我们上千年的历史都使用猪油，怎么到现在它就不健康了呢？但有害了呢？但是人专家说的，咱也不敢说了。当然现在又有专家说了没害。哎呀哈，一会儿一个，谁也不知道谁说的准。就想起这个事儿，我就想起什么事儿呢？就那个味精啊，从什么时候开始啊？咱们都吃味精吗？啊，我记得梅花牌味精啊，还有什么有害，这身体不健康，什么掉头发，怎么的，得吃鸡精。哎呀，你拿过来鸡精那配料表一看，里头的配料味精，哎呀，我就纳闷了，这是咋搞的什么玄学？好了，今天就聊到这，和大家聊聊，回忆回忆我们小时候啊，大家朋友们也聊聊，你们吃过我说这种油滋了油说的吗？香不香？流口水。好了，今天就侃到这，感谢朋友们看老宋侃大山，向朋友们喜欢老宋，关注老宋，咱们下回见。